Spa-City 寵物多功能手持花灑套裝，專利快捷設計，1秒換頭唔使插管，幫主子沖涼同清潔浴室之間嘅切換變得更加簡單。配件有多功能花灑、寵物花灑、多功能沖洗噴頭。手持花灑有2個模式，具備有 VC 濾芯除氯，去除氯同異味，減低皮膚敏感情況。寵物多功能手持花灑有2個模式，先介紹雨布式水型，水流溫柔而且覆蓋面廣，能夠迅速打濕厚實毛髮。雲霧水型能夠將梘液轉化成泡沫，深層清潔毛髮底層，而且設有自動泡泡浴。VC 濾芯除氯，直膠感壓層與按摩擦頭，舒緩毛孩情緒，而且設有環保永續設計。用咗 Spa-City 寵物多功能花灑套裝，真係非常方便。而家套裝做緊優惠，有興趣朋友上官網選購啦。